每个历史学家都对历史有莫名其妙的定义哦，就像每个男人对女人都有莫名其妙的定义，知道吧？哪怕10个男人喜欢同个女人，他们眼中的这个女人，其实在他们的形象就是不一样的啊。同一件事情哪怕是做爱这件事情呢，就每个男人睡的是同个女人，对她的表现也是感受不一样的。历史呢，要记住的是一个互动的历史哦，就是每个历史学家跟历史互动的过程，不是说历史有什么变数，而是每个来招他的男人啊不一样，有些人性能力很强，能够把历史搞得有声有色的，有些人呢小弟弟很短，但是对历史很温柔。了解了历史的方方面面啊，就是没上船之前了解了这个女生的各种方方面面，然后她写出来的历史就是又臭又长，也就比如说像黄仁宇的，每个历史学家对历史的态度、写作历史的态度看法，会导致同样历史展现给大家看的是不一样的，这些人每个人都自己各玩一套，没有统一起来。如果统一起来了，就历史就没什么变数了，大家说话保持一致了。比如说王维写的历史跟许作霖写的历史完全一致，那有什么变数呢？就没变数了，就这样子。所谓的变数啊，都来源于人了，就这样的，来源于人，不同的人对不同的历史的进入的角度不一样啊，然后呢，就自然产生了变数。同样的，一个皇帝死了，然后呢，新皇帝继位了。一个历史学家觉得这个事情很正常老皇帝死了，新皇帝继位不是天经地义的吗？另一个历史学家呢，却努力的证明通过种种的迹象证明其实这是一场宫廷政变那个新皇帝把老皇帝杀了然后呢，这就是所谓的变数了不同的立场，不同的阐述那第一个历史学家肯定是相信就政治这个东西是可以公开谈的然后史学家记载什么就是什么，然后第二个历史学家就认为可能真实的历史是另外一回事真相被掩盖了然后他就又写了另外一个版本的是历史变数过多，有时候听听就好了。我觉得很多人在写历史的时候，或者是在听历史故事的时候一定要抱着一种听听就好的态度，知道吧？不要把这个历史学家留下来历史太当回事。也不管是哪个版本的历史其实最后都是每个画到每个人的心头它就变成心灵史就每个人心灵呈现出来的历史都是不一样的。同样的岳飞的故事，你感受到的跟我感受到的是两回事别人说的很正经的事情，我们听听就好，就这样子。因为你得尊重别人的感情别人说一段历史说的一本正经的，你就听听就好了。但是呢，自己也不用较真，毕竟他那是别人心中的历史，你心里还有一自己属于自己的历史呢。你对历史也有一套自己的看法，你对每件事情都有自己的看法，你可以听听别人的，表示尊重，但是呢，自己的心里的想法呢，也不用放弃不要因为别人说的对了，然后就认为自己的想法就不对了没有这回事就这样子。这个世界上并不是什么东风压倒西风其实有时候是多种观点可以并存的就是同一件事情，可能不同的人来有不同的看法，那这些看法都取决于每个人的价值观判断取决于自己的道德标准取决于自己的想法，能不能成立呢？也可以，就这样子。比如说，很多人说这个岳飞是爱国将领、民族英雄，这个角度呢，也对。但是呢，另外一些人说这个岳飞本身就是一个统治阶级
然后叶辉所有的努力，不管是就是赶走金人呢，还是镇压农民军呢，那都是一个统治阶层该干的事情是个地主阶层该干的事情，这个也对就是这样子，你看你站在什么角度了，看你站在什么立场因为那古代的 历代皇帝就认为叶辉是个忠臣但是我们现代人呢，看叶辉呢，就觉得叶辉比较疑忠这两种说法，哪种说法都是对的呢？都对就这样子。古代人对叶辉的历史想象是对的认为叶辉是忠臣是对的。现代人对叶辉的想象，认为这个叶辉对金主的一些错误的命令还照样执行了，属于疑忠这想法对不对呢？也是对的，因为每个时代对历史人物都有所要求，我们读历史从来不是简简单单的直接接受历史，知道吧？我们在阅读历史过程中，我们对历史上的一些伟大人物都会有各种各样莫名其妙要求，要求他做得更好，要求他符合自己心中的形象，至于他本人是想干什么，可能我们多数就不在乎了。比如说，我们要求叶辉不但能够赶走金人，但是最好不要屠杀，不要去镇压农民军，最好呢，对于赵构呢，能够把他推翻了重新建立一个王朝，带领大家把金人赶走就是很多读历史的人对叶辉呢，就会产生不同的期许，知道吧？至于他本人，比如叶本人，他到底是？他做的一切到底是为了报效国家还是报效金主？实际上我们现代人不是很尊重，我们也不尊重叶辉到底想要什么，因为他已经死了，我们尊重他干嘛呢？就变成现代人会加了各种莫名其妙要求给叶辉要求叶辉热爱中华民族，实际上那时候中华民族还没有。当时叶辉维护的就只是一个，一家一姓的这个封建皇权就是做赵家人的走狗就是只要皇帝让我干啥我就干啥这就是古代君臣的定义忠臣的定义，至于会不会伤害人民呢？比如说镇压农民军会不会伤害人民呢？会，但是他叶辉自己也知道他自己在奏章里也写到了。每次我在荆州，他当时的驻地在荆州，战斗前线在荆州。每次我们荆州发兵的时候国内就不得不横征暴敛然后呢，支持我的这个军事行动，我感到非常的悲伤因为有无数的老百姓会为此就是过上很不好的生活。叶辉当然是知道这些东西的，但是呢，他还是去做了。那他最终目的是维护什么呢？难道是维护我们今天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吗？维护我们今天才诞生的，几千年后才诞生的中华民族吗？不是，因为没有一个古人会为1000年后的中国人而奋斗而努力。每一个时代历史人物，他只会为当时的环境做出选择。这个选择呢，是他们基于当时国家的各种局面做出判断叶辉的判断就是赵构能够继续稳定的统治好南宋，在这个基础上，我尽量的帮助赵构稳定局面把金人赶走，把农民镇压了，让国家稳定下来，尽快稳定下来。让他这个地主阶层这个金人集团也能得到最大的从这个国家稳定中得到很大好处这个是叶辉的一个基本判断。到我直播间，你们要发现一点，我一贯的胡说八道，不要把我的胡说八道当真。
我虽然讲各种各样的大道理，但是你只要抛开大道理的真相，就会发现我是一个胡说八道的人，不是有一个正确价值观的人啊。